愛心不只是一個關鍵，更是一份持續陪伴地方的承諾。台南市南區安平區市議員參選人李柏利甲大安藥局關鍵營養素720罐甲衛生紙300包，和華山基金會安平站所照顧的獨居長者甲弱勢家庭，希望減輕長者日常生活負擔，甲溫暖送入去更多需要幫助的家庭。一個營利單位願意，他其實在台南已經非常在地哦，已經是藥局的最大的品牌。非營利是最辛苦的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也是在做非營利，一加一大於2，然後我們彼此鼓勵。那社會因我相信會更美好。關鍵儀式在服務處舉行，李柏利表示，公益不應只是一屆性活動，而是持續陪伴地方、回應民眾需求的行動。面對高齡社會，除了醫療照護之外，也需要企業、公益團體以及地方服務共同建立社區支持網絡，讓長者感受到被關心和照顧。台南新聞社會採訪報道。